400岁左右还没命名的一棵台湾扁柏，看它的树冠、枝条、树干都长得相当壮观。但是你头低下来看一下，它根部的地方都是大块的岩石，大块的岩石，大块岩石，一大堆都是岩石。一般树木都在泥巴地、在碎石地，它是在岩石块上面。400年前呢，跟这个环境一样，一块大岩石上面苔藓裂，一粒种子掉下去，活了400岁，长得相当壮观。但是它的立地条件相当恶劣，台湾扁柏求生意志相当坚强。那我在94年暑假之前才物色景点才开始对外做解说。当年曾经跟台湾扁柏对话过，我问他2个问题。第一个问题我说扁柏先生你的地理条件这么差的环境之下活到400岁，你不会过得很辛苦吗？他说不辛苦啊，因为你每次带旅客都是外县市的朋友，你就不要让我太弱气了。但是我一句话给你共同勉励。他怎么讲？他说知足常乐，随遇而安。你跟他对话，知道自己的朋友才能够得到快乐。咖啡厝拢减一间房间，你就袂快乐啊。那问到第二个扁柏先生你今年抓住你这差的狂热期一世人想惊啥？伊嘛是讲3万嘛免惊啦，还是一句话给你共同勉励。他怎么讲？他说树头翘在，唔惊树尾重，来站得稳，行得正，什么都不要怕。但是旅客走了以后，他偷偷给老弟的骗人，不是不怕。你们气象局台风警报，我就吓得发抖了，最怕台风。但是我有的求生本能。你们刚才所看过台湾扁柏树高几乎长到40公尺、50几公尺，你抬头看一下，我长到20几公尺，你就知足常乐了。不想再长高，也不想跟别人比，我就满足了。你们刚才所看过台湾扁柏树干几乎都是圆柱形，你看我是尖锥形，树梢特别细，重心都摆在石头上面。这2大求生本能400年来不被环境打败，你们今天来才可以看得到我。所以这种生态环境也是值得我们来的朋友向他学习的。怎么讲呢？至少坚强的求生意志。我们在逆境中求生存，在逆境中求发展。龙在此的朋友，假设你的工作职场不顺畅，或人生历史当中常常碰到不如意的事情，当你在痛苦的时候，就请你赶快想起其他守门人有一个台湾扁柏地理条件绝对比人类差，但是活到400岁，长得相当壮观。他还希望活到N年以上。人生短短几十年，有什么过不去的？他想继续存活的话，他很认为始终站在这里，他走不动了。人类只有2条腿，实力不留人，自有留人处。人类有智慧，运用你的智慧做好你的危机处理如果你愿意这么想，愿意就去做的话呢，相信你长得比他更壮观。以上解读愿意各位朋友共同分享，共同勉励。谢谢各位。谢谢。好，谢谢。